这节我们主要来看一下，利用数据来预测员工是否会离职，然后我们找出数据中的相关因素来建立决策树模型。然后我们先把数据导入进来。我们导入的这数据，我们可以在这里看到所有的，要导入这些数据的栏位啊，还有数据的类型。然后我给这个数据起一个名字，就定义为 A 好了。然后导入数据。导入数据里面，我们看一下它这里会给我们看到栏位的一些具体的信息，就是说我每个 column 它的一个数据类型是什么。然后凡是如果它的数据类型不是数字而是文字的话，这里就标示出来，这些红底就标示出来了，这些栏位是是文字。比如 attrition， 我们看一下 attrition， 它这是 yes no yes no 的形式。然后 business travel， 我们看到 business travel 这个栏位这里它也全部是文字。然后我们看 department， 它这也是文字，你看一下它这里也是 colon character。 好，我们把这个数据的类型看一下，然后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们需要用到的工具有哪些。看一下工具，这个就是我们需要用到的一些数字分析的工具，这里都全部都列出来，我需要用到的工具包有哪一些，工具包的部分。然后我们要大致看一下数据的，再看一下数据的类型。但是我们看一下 H， 它这里是数字，然后 attrition 它这里呢显示，你看它这里所有的都打了冒号引号，这说明它是一个character 形式。但是我们在做数据分析的时候，我们需要把 character 呢变成 factor， 所以我们来做一个转化。好了，转化完成，我们看一下结果。看，我们会看到比如 attrition 的这一栏，这一栏的话在这里我们会看到它这是 character，但是到这里就变成了 factor 了。 OK， 转化成功了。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一步是把文字和数字这两部分的数据分别分开来，各组成一张数据表。但我们在做这一步之前，我们先要看一下就是我们的 factor 的这种数据呢，它会有 level 有层次。我们要保证我们的 factor 下面的 level 呢至少是要两个以上的 level， 因为如果是一个 level 的话，那么我在做决策树模型的时候这个数据就运行不了。所以我要看一下，我们看一下已有的这些 factor 是不是两层的 level。 你看这个 attrition， 这里是 yes no 是两层的，这里 business travel 这是三个 level， department 也有三个 level， 然后这个 education field 也有好几个 level。 然后我们会发现这里这个 over 18超过18岁的这个它只有一个 level yes， 就只有一个 yes。 那这一个呢，这个我们必须先把它移除掉。好了，移除成功了吧。我们来看一下，你看一下前面，现在我们的 colon 是34个 colon， 之前我们是35个 colon， 说明这个你看一下这里 over 18这一个栏位在这里就找不到了，移除成功了。移除成功了之后呢，然后我们现在做一个稍微的转化，把那个离职这一栏 attrition 的这一栏把 yes 和 no 变成零和一，这样有更有利于模型进行运算。好了，我们再来看一下结果是不是转化成功。attrition， OK，
好，我们看一下，attrition 这里转化呢，还是 yes or no？但是我们在这里加多出了一个栏位，attrition ID 变成了零和一，看到吗？在这一栏，OK，好了，那我们把数据的部分就弄干净了，清洗干净了。然后我们现在要下来就是把文字和数字的数据各自拎出来，组成一份数据表。我们先拿数字的部分，OK，我们看一下数字的部分，我们总共提取出来的是1470条，27个栏位，在这里，在这里，没有看到这里1470条数据，27个栏位，然后我们再提炼另外一个。文字的数据，看一下，文字的数据1478个栏位，在这边我们也可以看得到，这里1478个 observation。好了，我们把文字和数字的数据就这样分开，然后我们可以分别看一下，这个是数字的，这个是数字的部分数据，你看全部都是数字。然后我们看一下文字的部分，看一下这个八个栏位的，这里全部都是文字。好了，然后我们就看一下，我们先看数字的部分，我们得要看一下，离职跟哪一些因素会有相关，所以我们要看一下相关性。好，我们在这里，我们看到 attrition ID，因为我们前面已经 attrition ID 的话，零代表在职，一代表离职。那我们看一下，它跟哪一个因素，或是跟哪些因素比较有强相关？我们这样看一下下来的话，没有比较特别大的数字，没有比较特别大的数字，说明相关性都不是很强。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在 factor 的这一边，在文字的这份数据里面，相关性怎么样？在文字部分的相关性的话，我们主要看 F 值，F 值越大的话，相关性就越强。当然，我们也可以看这里的这些小星号，小星号打得越多，就说明相关性越强。那我们看到这里，一二三四五六。六个数据位的话，只有一个 gender 性别的这个没有打，没有打就说明性别跟离职的关系不大，除了性别这个，其他的跟离职的关系都在这份数据里面显示出比较强的相关性，比如跟出差呀、跟部门啊，还有跟专业呀。还有跟岗位啊，还有那个 marital status，婚姻状况啊，还有是否加班。好，那我们现在接下来就可以用建模了，就是用决策树。决策树呢是在 rpa 这个工具包里面，所以我们就开始建立这个决策树模型。好了，我们看一下这个模型，这个是这个模型的值。这个模型的值的话，模型是逐层分下来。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模型的图像，模型图像在这里。我们看一下，它从开始是它预测是零是从在值开始逐步来细分下来，直到不能再分为止。决策树的模型我们已经建好了，但我们需要用的是，我们需要用这个模型来预测。那预测的话，我们要看一下它是不是，这个模型的正确性是多少呢？我们看一下，这里预测的话，这个零和一，这个零和一是我们预测的。然后这个 reference 这一栏呢是正确的真实结果，那我们看一下预测，
和真实值进行对比的话，正确的这里1194是正确的，然后错误的是1175条是错误的，然后预测当 prediction 是一的时候，reference 也是一，那这个就是说预测正确的是62，错误了39个。所以整个模型的一个正确率是0.8544，准确性还有待提升，不是有非常高的一个准确性。那我们这个建模的这些相关性因素，就是来自这里，就是把出差部门岗位。还有专业，还有婚姻状况，还有加班，这6个因素来建立模型，来对员工是否会离职进行预测。而这个模型的一个正确性呢是0.8544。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因为这些因素。我们已经分析出来这些因素是跟离职相关的嘛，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分析展示的部分。我们先看一下，跟离职、跟加班、跟出差，还有跟婚姻状况的一个关系。这张图就在这里，这个横轴代表人数，然后。左边代表出差，右边代表加班，上面呢代表婚姻状况。婚姻状况我们分3种：离异、已婚、未婚。然后出差的话就是按频率来分，travel rarely，偶尔出差；travel frequently，经常出差；no travel，不出差。然后加班就是 yes 和 no 分不加班和加班，我们来看一下，这里面我们就可以看到，从marital status 婚姻状况来看，我们看一下未婚离职的人数占最多，你看一下这里未婚占的这一个空间最大，未婚的离职人数是最多的。而离职人数最少的是离异的人，离职人数是最少的。然后从加班的角度来看的话，加班跟不加班比较一下，这一栏是不加班，这一栏是加班。我们看上面跟下面这个，从离异这一块来看，上面这里跟下面这两个。这一栏位的比较数据好像差不多，然后这边的比较，已婚，这个数据比较也是差不多，但是在未婚里面就很明显的看出来，加班人数的离职会高于不加班人数，然后再看从出差的情况来看，从出差的情况来看，离职人数。多的，你看一下，离职人数最多的是偶尔出差的人。你看，这里这一条是出差，偶尔出差，这条也是偶尔出差，他们都明显比下面的经常出差还有不出差人数要多得多。所以从出差的情况来看，偶尔出差离职多，然后从加班的情况来看，加班离职多。那这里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就是这里，我们看到这里呢是离异人数呢，在这个。不出差，然后呢，加班多，他这里没有离职人数，
因为按我们的这个分析来看的话，离职是加班离职人数多，然后偶尔出差离职人数多。这一个呢，是不出差，但是呢，加班。而呈现出来的这一块是没有，是空白的，是没有离职人数的，这里是一个特征，要注意一下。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下面这一个，下面这一个就是从部门，还有岗位，还有教育专业，看一下这里一样，横栏呢是人数，然后左边是工作角色，右边是部门，上面是专业。那这里的一个分布，我们就可以看到，从专业的角度看呢。生命科学，离职人数多，离职少的呢是一些其他的专业。不过这里这一栏还不大看得出来是其他什么专业，但是这里有个很明显的特征，就是生命科学的离职多。然后我们再从部门来看，研发的离职多，看一下，看这些人数分布，就可以看到研发的离职多。然后再看岗位，从岗位来看的话，离职人数比较多的，第一个是 research scientist。研发科学家离职人数会比较多，你看这里、这里，包括这里加起来，然后再下面就是 laboratory technician，实验员离职人数也很多，看这一条过来，离职人数多，然后再有就是 sales executive 这个岗位，离职人数也比较多。就这三个岗位的离职人数是比较多的：sales executive、laboratory technician，还有 research scientist。这三个岗位的离职人数是比较多的。这个呢，是我们可以根据这份数据，它给到我们的信息。好了，这一节呢，就大致就展示完了。一个是根据这份数据来预测员工是否离职，我们先要找出数据的相关因素，然后在相关因素里面，我们已经分析出来了，它的六个相关因素，就是我们这里看到的 business travel department education field job role marital status over time，也就是出差呀、部门呐、岗位啊，然后专业，还有婚姻状况，还有是否加班这个要素来建立我们的决策树模型，决策树模型。就是我们这里所展示的这个，就是我们的决策树模型。决策树模型建立以后呢，我们来进行了一预测。预测的部分就在这里，预测这个模型的准确性也给出来了0.8544。一般般，这个模型的预测出来的结果呢，一般般，错误率呢？有15%的错误率，其实还是有点高。
然后再接下来呢，我们就看了根据前面的分析来展示的离职人数跟各个相关因素的一个图形的一个展示，跟出差啊，跟婚姻状况啊，跟加班，还有就是跟 CL 跟 education field，跟专业，跟岗位 job role，以及跟部门这一些的一个分布状况。OK。